起这火速撤侨行动之后，会不会把病毒也带进日本了呢？因为日本从武汉撤离日侨的第一架专机，上午9点才刚刚降落羽田机场，没有想到机上206名乘客当中，就有4个人因为出现了发烧或咳嗽症状，被送往了指定医院治疗。而且根据了解，这个4个人是在飞机上就已经出现了症状，虽然被座位安排在隔离区，但是不是真的确诊为武汉肺炎，现在引发日本跟国际间高度关注。这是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。